记者陈燕婷屏东报道，往返东港小琉球的唯一交通方式就是透过交通船。日前就发生有乘客急下船，竟在船未停妥前冒着掉入海港的风险，打开一般需经船员判断才打开供出入的侧舱门，并扬长而去。旁若无人的行径遭乡民讥讽，是赶扫墓吗？小琉球清明连假游客爆量，岛上已传出出租机车调度困难，届时码头将出现满满人潮。不过上下码头本有风险，却有乘客不知是近乡情急还是赶着扫墓，竟在船完全停靠停妥前就擅自打开一般要由船员才能打开的中段船侧舱门，且对离谱行径丝毫无不安。开门后马上离去，因当天下雨加上浪大，船业者担心成为坏榜样，就有人把监视器画面PO上网，请乡民注意。发生擅自开舱门的船为公船流星公司，乡公所表示，经查发现是一班下午的船班，当时船上满是学生要返回小琉球，船虽已进港但未停妥。一名疑似观察过船员开舱门手法的壮硕男子，竟趁船员不察就擅自动手开门，船员因当时在后方甲板抛套索铺桥板供乘客上码头，来不及制止，该名男子已然扬长而去，部分乘客也鱼贯跟出。是能快几秒。官员说，该舱门固定上锁，且因船后方的甲板空间大也平稳，一般都会请游客从甲板出入，船员会确定船已紧靠在码头后才甲板搭桥梯。供乘客下船，除非当天的海况潮差允许，才会由船员解锁开启船侧中段舱门供出入。经查，该名男子是常客，非当地人，但可能曾观察过船员的打开手法而如法炮制，且神情不像是第一次，感觉是累犯，担心其他游客甚至学生学坏，已将这个行为列为负面教材，未来将请船员下船前宣导配合出入。由于本周就是清明连假，小琉球人潮暴增，至于其他船公司也曾多少会遇到类似擅自动手的游客，民营的船公司也担忧有游客或乡民有样学样。民营的船公司皆指出，这类擅自开门的乘客不仅会造成自己危险，可能让其他乘客不查都会掉入海港，且船侧舱门除上锁也都有禁语，虽然尚不属违规范围，但已有部分乘客因为屡劝不听，列为黑名单，希望透过宣导来杜绝这类危险行为。